各位旅客您好，搭乘电联车时，请礼让老弱妇孺以及行动不便的旅客先行上下车。高雄捷运感谢您的爱心，并祝您旅途愉快。各位旅客您好，结合高雄全园区及清泉景点，尽在高雄风华，乐游套票一套只要520元及690元，搭配高铁还能享车次优惠。详情请见高雄捷运官网查询。各位旅客您好，搭捷运还有乘车码或信用卡、金融卡来支付等您选择，欢迎多加利用。一路捷运大明星。高雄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娃娃魏如萱。如果平常没有时间运动，那就多走一点路，搭高雄捷运吧，很方便，还可以顺便运动哎，你看多好，是不是？欢迎大家多多搭捷运哦。一路捷运大明星。各位搭乘高雄捷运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寿东玉硕。想要在捷运上听你最爱的一首歌，当然 OK 了，但记得带上耳机好好享受，才不会吵到别人哦。高雄捷运高屏电台，应该是90.1。